12月6日，刘亦菲在社交平台晒出两张唐嫣的照片，祝唐嫣生日快乐。她配文道个图，祝最亲爱的生日快乐，等我去上海找你玩，愿一切顺遂，笑口常开，闪闪发光呀。随后唐嫣也回应，好的呢，等你来上海，要自拍还要发出来的那种，惹得不少粉丝期待。粉丝们纷纷评论，祝姐姐们友谊长存。从2014年开始至今，刘亦菲几乎每年都发文为唐嫣送上生日祝福。